今天晚上吃馍，看看这面和多了吧？坐，等哦，等着，等，吃吧，吃吧。吃，嘿嘿，要给他个动作才行。辣椒，吃，要看到这个动作才行，吃吧。然后下雨了。馍做好了，我里面夹了一点咸菜，味道好极了。你们先看着，我先吃。叫啥是对的？叫啥是对的呀？又来了！哇，这一天搁2盆，一顿搁2盆。一顿搁2盆，还上不了饭。